萧亚轩分享一张自拍并配文，有你眼中的泪。画面中的萧亚轩纯素颜出镜，发型凌乱，用手捂住了下半张脸，似乎是在遮自己的伤口。右眼上方的抬头纹和左眼的鱼尾纹引人注目。据悉今年2月，萧亚轩在家被爱犬咬伤，脸上留下明显伤痕。